大家好，我是屯天屯地屯万物的薛淼君。最近的快递啊，有点多的让人无从下手了，太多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后面全都是。本来之前这里已经清理的差不多了，快要胜利了，结果每天来一批，每天来一批啊，积压的太多了。也是个人可能是有点拖延症，比较懒一些，所以现在又堆住了，全都堆住了。这里全都堆得满满登登的了，看的太多了，所以就觉得无从下手，有点困难。很多时候都觉得这个拆快递啊，力不从心，感觉自己没有能力把这些快递全都给它清理出来。这真的是一个挺怪的现象啊。很多人都喜欢拆快递的这种感觉，说比较爽快，特别喜欢。但是拆快递对于我来说呀，真的已经成为一个负担了。行了，话不多说，咱们还是继续拆这个快递吧。如果不拆呀，这些快递永远都清理不出来，清理多少是多少。还是跟以前一样啊，咱们拆到什么算什么，我也不知道都是些什么东西啊，买的太多了。这是一箱胶原蛋白，蓝莓味的，我就不多讲了。这是3盒啊，这个东西其实是可囤可不囤的啊。有的人知道它是干什么的，有的人可能也不太明白，所以说它不是必囤项，大家可以选择性的去囤积。比如说有一些烟呐、酒啊，或者一些滋补品类的东西啊，不一定非得一定要去囤积的，完全根据自己的需要吧。这个我看一眼啊，这个包装倒是真的好。这是一箱玉米，是不是有什么东西掉出去了？这里还送了一包玉米粒儿，这包玉米粒儿是赠送的，买的是一箱玉米。现在好多商家都会给你一些赠品，还有一个卡片啊。卡片呢，领红包的我是从来都不领，很少领。有一些给的比较大的会领一些。把它打开看一眼啊，大家可以看一眼。这是很好的一个黄玉米啊，这种黄玉米一箱子，完全可以当做一个主食去吃。我们东北的玉米真的是非常好，这个是黑龙江产的。东北3省的玉米啊，在全国来说呀，也算是数一数二的了。这种玉米在冬季的时候，完全真空包装的，在冬季的时候吃还是非常好的，也可以做菜吃火锅。其实这种玉米啊，它不一定非得是你蒸着吃、煮着吃，吃火锅啊、做菜呀、比如说一些炖菜、大锅菜都可以放的，很多情况下都可以。这个盒子已经开了，这一箱是这个香菇啊，这种干的香菇。很多人之前也说过，说什么菜能囤得住？囤菜其实并不是那么难啊。一些干的木耳啊、白木耳、黑木耳、香菇、海带、紫菜太多了。像我们东北还有一些豆角丝、土豆片。土豆片就是东北的土豆，用锅给蒸熟了以后，切成一片一片的，去掉皮，给它晒干。这个是香菇啊。干菜有非常多种，每个地方都有它不同的这个干菜，干菜是很好囤的。这个盒子我就能看出来了，这是一个安克的充电器。安克的产品啊，它属于一个高端系列。我在国外的时候啊，看到很多地方都卖这个安克的充电器啊，还有充电宝之类的。它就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高端的一个充电宝、充电器类的，专门做这个东西的。价格稍微的贵了一点，但是这个东西是真的不错啊。很多都是氮化镓的这种材料啊，做出来的充电器它又小，充电速度又快。这种东西特别适合咱们旅行，因为它特别便于携带，而且旅行的时候你还要用一些质量比较好的，如果万一出现问题了还不好解决，会耽误事儿，所以就要买一些相对来说质量好一点的。
安克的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啊。哎呀，刚才忘记把这个打开了，把这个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吧。你看它这种东西啊，这里很人性化，直接撕开就可以了。有一些它是撕不开的，因为它直接贴上了，把它拉出来，看一下啊，掉在地上了。这个是产品的出厂合格证和说明书，这个东西通常我看的比较少。这是一个氮化镓的充电器，很小啊，这个充电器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充电器很小，就这么大，而它呢，它又支持快充的，这完全就是一个旅行专用的，因为这里是折叠的嘛，放在兜子里边，它不会刮坏你的兜子里边的东西，也不会卡在哪里，给它折下去。这里有2个 Type C 的，就是新 USB 的圆口，还有一个老的方口，方口的也支持原来的那些老的一些线啊，当然以后就会逐渐的淘汰掉。这里边还给了一条这个充电线。我先看一下，这个充电器是65瓦的，最大功率65瓦。充电线很粗实啊，2头都是 Type C 的，因为这个以后啊，咱们这个充电器啊，全都会用新 USB 口，这种大的老 USB 口就会被淘汰掉。这么小的一个充电器，可以给咱们的笔记本电脑、手机、平板、各种电子设备，还有一些比较大的充电宝类的，都可以给它充，而且支持65瓦，充电速度是相当之快。这个作为一个备用物资，我先给它放起来吧。原包装盒还是要留着的，因为留着原包装盒啊，这个东西就比较好储存一点。那个塑料袋子，把它先装在塑料袋里边，防止潮湿。这个原包装盒还是装到原包装盒里边比较安全一些啊，因为毕竟它是一个储备物资，现在是不使用的。刚才打开的这个盒子里边是2个咖啡，2盒咖啡啊。这咖啡就不拿出来给大家看了，这个咖啡也不是第一次买了，之前买了2盒啊，我觉得这个咖啡还是挺好、挺不错的，所以又买了2盒。先把咖啡放一边，咱们继续开吧。我现在开出来这个纸箱啊，都没有地方放了。这个比较大一点。这是一箱小零食，是一些油炸的土豆片儿。其实它叫土豆片儿，看桂云土豆片儿，其实就是薯片儿。咱们吃那个所谓的什么各种各样的薯片啊，跟这个没有什么区别。薯片平常我买各种各样的，这个咱们国产的薯片，这种薯片特别适合追剧的时候、看电影的时候吃，作为一个小零食吧。有的时候饿了，晚上也会吃一些这个薯片，半夜吃一点。这个塑料袋子我就直接撕开吧。其实塑料袋子还是尽量的去撕开它，不要去用刀，因为如果你一旦用刀去割，很容易把里边的东西割伤。这是一袋糙米，7色的糙米。这一袋糙米我就是买个样子看一看啊，它这种不是真空包装不行，现吃还是可以的，煮一些粥类的。煮粥啊，吃这个糙米，它给你配好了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但是这种非真空包装的，真的不能长期储存。你储存个3年5年的，那是不现实的。放个1年半载的，是一点问题没有。这个袋子也直接撕开了。
这是一个智能的一个字典笔，其实是可以学习用的。这个东西它可以学习用，也可以给你进行一些读书的翻译，当一个翻译器啊。很多人读那个外语的书籍啊，或者报纸刊物啊，你是看不懂里边的内容的，就要用这种翻译笔。现在这个科技越来越发达了，像是一些翻译的耳机和翻译笔啊，全都有自动的了，不像过去啊是很难的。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吧。这是一个充电的，这边是一个 Type-C 的充电口，这里边有2个键子，一个电源键，一个翻译键。摁这边上的这个2个键子啊，就可以直接用它扫描。这里是个扫描口，用它扫一下。比如说这上面有一些文字啊，用它这样扫一下，摁住了，然后就可以翻译出来了，挺有意思的一个东西啊。如果你出国上国外去旅游去玩，你看当地的报刊杂志你是看不懂的，有了这个翻译笔也可以看，小孩学习也是可以的啊。学生学习或者是大人学外语都能用的一种翻译笔，这个翻译笔还是很厉害的。这个比较小的盒子，但是这个盒子质量是真的好，特别硬，特别结实。这是3盒进口的保健品啊，这个我就不多讲了，这是干什么用的？我觉得在这儿讲不太好，这种东西在视频里面就不细致的给大家去讲解了，就是一个进口的保健的一个东西。这是一盒牦牛奶粉，这种奶粉呢，它是那种牦牛奶，它跟普通奶粉不一样，它的味道很特别啊，有的人可能喝不太惯。这个小包装呢很方便，牦牛奶呢，据说是营养更加丰富。喝惯了牛奶呀，就想尝一尝羊奶呀，其他的什么水牛奶呀、牦牛奶我都买过，都尝过。这种牦牛的奶粉还是第一次买。我看好多评论说那个牦牛的奶粉味道比较怪，我也好奇，所以买一小盒尝一尝，看看它到底能怪到什么程度，是什么味道的。水牛奶啊、羊奶这些东西我都喝过了，确实跟普通的牛奶不太一样。这个牦牛奶没喝过，好奇。这是一箱那个奶片啊，驼奶的奶片，这个我也不多讲了。其实我就拿它当一个像是类似于糖果类的东西吃，而且它是那种补钙的奶片，就像吃钙片一样。这是一箱铁棍山药的面条啊，这个面条我就不多给大家讲了。这种铁棍山药的面条也不是第一次买了，还是挺好吃的。我之前买了很多挂面，囤了5、6年、6、7年，它都没问题，还在那里放着，现在也是可以吃的。这种铁棍山药的面条，我还真不知道它能不能囤得住，因为它的成分不太一样，还有它这个包装啊，跟那个也不太一样。没有囤，但是挺好吃的，所以买了一些。有的时候为了方便呢，就在家里边煮面吃。而我囤积的那些面条呢，是单纯的囤积的。我平常真的是几乎没怎么吃过那个面条，也吃过，就尝一尝。这种就是完全买了是为了平常吃的。囤积是囤积，平常吃是平常吃。有很多人说你那个囤积的东西时间久了，老吃那个临期食品或者是过期食品，能行吗？能好吗？是不是对身体有害？其实我跟大家说，那个东西我几乎是不吃的，囤的就是囤的，为了非常时期去应对的，应对一些紧急的事件、紧急的情况的时候，我才会去吃。而平常咱们想吃什么是有选择性的，有很多好的新鲜的食物，你去吃这种食物。囤积是囤积，平常吃是平常吃，两者之间的关系是要给它分得很清楚的。这个后面的给它拿下来吧，这快递给我绑上了。快递吧，
这个驿站呢，把这个快递啊用绳子给它绑住，这样拿起来比较方便的。这应该是一箱饼干。这个就是日常吃的这种饼干了，猴头菇饼干。这个饼干我买过好多回，但是它包装不一样啊。这种饼干特别的香，特别的好吃，就是平常早餐的时候泡牛奶吃。它不像压缩饼干，压缩饼干你很难吃得进去，而这种是很蓬松的，特别蓬松的这个猴头菇饼干。平常泡牛奶的时候吃，或者是喝豆浆的时候都可以吃这种饼干。当然，它也可以作为一个短期的储存物资啊。这种很蓬松的饼干呢，它囤不了太久，放个1年半年的是没有问题的。我是边吃边囤吧，这种饼干就完全属于边吃边囤，真的是非常好吃的一个饼干。看看这箱是什么？这是粗粮的坚果燕麦，坚果燕麦1大桶。还有3盒茶叶。哎呀，这个决明子的茶它都给我压坏了，本来是方形了，这边全都压凹陷进去了。行吧，这个决明子菊花茶它就是，据说喝这个东西对咱们那个视力比较好一些啊，对眼睛比较好，因为天天看手机啊，不管是平常剪视频还是直播的时候啊，这个手机啊都看的特别的多。就算是平常休闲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也是拿着手机粘在手里一样。现代人呐，眼睛普遍都不太好，所以啊，就喝点那个决明子的茶。还有2个，一个是红豆茶，这个能量棒，这个应该是赠送的了。买的茶和燕麦，赠送了这个能量棒。把它先放起来吧。这个茶呀，没事的时候平常就喝了。现在人喝茶的选择是真多，各种各样的茶叶都有。像过去啊，就是红茶、绿茶、茉莉花茶，就那么几种茶叶。现在的茶叶给你配置的什么玉米须茶，各种各样的茶叶特别多，花茶更丰富啊。这上面的东西不太好往下拿了，拿一个算一个吧。往下，哎呦，这个都已经开了，开封了。有很多东西就像这个似的，它在路途中啊已经开封了，看这里已经坏了，只要东西没掉出去就行了。各个商家的这个包装啊，真的是参差不齐啊，怎么包的都有。这是一箱这个益生菌那个冲饮，这个我也不多说了。其实咱们平常在超市里买那些酸奶啊，它里边就是那种益生菌，而这种益生菌呢，就像是那个咱们平常冲的那个奶粉一样，一小包一小包的。用水给它冲开就可以喝了，跟那个吃酸奶效果是一样的。这个很大，哎呦，没想到它这么重啊！我也不看那个快递面单了，直接打开看看是什么东西吧。我天哪，里边居然是一个泡沫箱！这怎么好像是洒了？哎呀！这个情况不妙啊！这个箱子啊洒水了，是不是一些这个冷冻的食品啊？我给它放在这个后面了，如果是冷冻食品呢，很有可能就坏掉了。打开看一下吧。还算行吧，应该是还没坏。这是一箱粘豆包，粘豆包啊，都已经化了很多水呀。拿出来2个给大家看一下吧，这就是东北的那个粘豆包，得赶紧给它拿到楼上去，化了很多的水。
因为外面用了这个纸箱包装啊，没有仔细去看里边是什么东西，所以就误认为是普通东西了，就给它扔在这个快递堆里边。这种东西一旦化掉了，就吃不了了。没想到它是纸箱，又加了这个泡沫箱。再开两个，看看这个是什么。这是调味料，这个不多讲了。2袋调味料。很小的小东西。这是2盒非常好的这个减压笔，这种笔啊，它是可以捏在这里的，捏在这里边它特别柔软，写字的时候很软很舒服。这种笔我还没用过，因为看介绍感觉挺好的，所以买了2盒试一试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儿吧，我得赶紧把这一箱的粘豆包拿到楼上去，放在冰柜里面给它冰起来，要不然很容易就坏掉了。我是屯天屯地屯万物的薛淼军，请大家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观看。